我
还有需要没有报告的吧？没有了吗？还好，我现在走了啦，走了。那我们办活动喽，好。7月29户外森林看星光，就在今天。7月6号，阳明吉他实践大成实情。5月22独来生日。4月22，重新守护阳光下的爱人。7月30，淡商吉他。7月28，一同在9号公路相遇。7月31，松农吉他相曲之情。7月22，林森北路夜未眠。2月11，欢迎光临极尽方程式。好，还有吗？7月23我的生日。不用了。还有活动没有报告吗？没有了吗？那我们下半场直接开始哦。好，谢谢。